的看电视，现在又没事，欢迎收听解密404，我是解密爱出事的泽维尔，我是解密小恐龙棒棒。解密404，年菜吃到初4还不止，不行啊，年菜吃不完呢，真的吃不完呢，就一道一道抬出来，然后你就想说，到底妈妈还有多少道？我以为已经结束了，他们没有那个厨房还有再去帮忙端一下。对，然后说冰箱还有炖菜啊，什么东西？然后还会特别去花钱买什么一瓮的啊，什么什么之类的，就真的是很感激啦。说实在话，谢谢爸妈啦，谢谢爸妈，因为毕竟平常就是自己在外面也不能这样子大手大脚的吃。没错。然后因为我很爱吃牛肉嘛，然后你知道妈妈就准备了超多牛肉的料理这样，然后就想说，到底要吃这个牛肉型盖饭要吃多久呢？而且有各种不同的牛肉这样。你们有继续放吗？就是隔天吃除夕年夜饭？没有，我们当然就吃完了，然后就有新的牛肉菜。那这样很幸福哎，就是新的，一直不断煮新的这样。我也不是说吃剩菜不幸福，都幸福，都幸福。差点讲错话。对，因为年夜饭真的很好吃，可是我们家连那个烘吧，你知道吗？大块的那个应该是东坡肉吧，反正就那叫什么烘吧？它有2个版本，它有一个可能是配笋干的，另外一个配了什么我不知道，然后整2大块，然后我们那个一个就是大的家族的那个年夜菜吃完之后，然后大家就开始各自打包带回各自家。然后我亲戚就跟我说什么，他那个红吧什么连吃了什么6餐还7餐，我也太久了吧。很厉害，真的就是一些年食套餐，对，我不敢量体重，不敢量体重。不会啊，你看起来还真的很瘦啊，是不是一模一样，有没有？对，而且我们吃了这么多肉，吃了这么多鱼，然后祝大家年年有余这样。然后呢，通常呢，那个我记得那个年夜饭有个习俗啦，就是。年夜饭为什么要吃到初1、初2？原因就是因为让你这个绵延不绝啦，财库绵延不绝这样的概念。所以这不是纯粹只是什么阿嬷怕你吃不饱，不是让你吃不饱，所以要煮这么多，它是一个习俗。对，它是啊。那红包呢？红包有领吗？红包有领吗？我们不是在发红包吗？我有领哦，已经要发红包。你要发吗？你要发给谁？你尤其是就是因为刚好舅舅都不在了嘛，然后他们的那个就是我们表兄弟姐妹又生小孩，然后小孩还有小孩，你知道吗？你知道那个绵延不绝的，我已经被叫什么姑公、舅公、贝公，所以你发了几包？就是我已经不知道。我不知道，但是你知道吗？我都装死哎！当然，我就跟我同学讨论，就是我们发红包要发聪明一点，怎么样呢？我们就发那个寓意。上次那个罗伊是不是也在讲吗？就是发红包要发个寓意，我包美金1块钱。好了，美金1块，打开哇，1元复始，万象更新。对。但是因为是美金，然后我就说你就当钱母，然后而且也可以算是一个买外币。没错。所以你外汇存底变越来越高，蒸蒸日上。美元可能会继续走强，who knows？对，让你持续增强你的那个事业啊，对不对？没错，它是有个寓意在的。对，也是好啦。你还要特别去银行换，你也是有心。可能红包袋都还比它贵嘞。对耶，对，因为现在红包袋不是有各种，就是你知道雕花，对，然后上面什么铂金什么什么，然后个人比较移花一点，我就一定要那个什么设计款啊，雕花这样好像一包。可能几袋，然后它里面就可能，比如说5个，然后一个就差不多要20块了吧？可能36块左右。哇，对，就是一个很漂亮。可是你这样大手笔发出去，你不会觉得有点心疼？不会，那包才60块，你觉得还好吧？你说反正成本也就这样，是，对啦，也是啦。然后大家拿出来就说谢谢股公。你很过分他们就会好小心，然后跟你讲完吉祥话，然后拿来打开，对不对？但是我有送礼物啦，送吃的，好啊，对，好你假滴滴贵后你啊，对不对？我前几年的时候会自己去选我喜欢的红包袋，买完之后拿回家，那我就会给我的父母说：“你们今年包给我的。”你说包给你自己的时候用那个，哇，很过分呢，哇！我爸今年语重心长跟我说：“妹妹，你是不是是时候要想一想，就是不要这么坑爹？”我
跟他说，就他在家里泡，就他有一些那个泡茶的习惯，然后可能有一些比较好的茶叶，喝起来真的我觉得很棒，就连我这种不会喝茶的人都觉得哇，好喝。对，然后之后我觉得我就想要带上来。妹妹，你可不可以不要再坑爹了？到底从家里挖了多少东西，然后台北是不是？对啊，因为台北物价也高啊，是不是？然后家里什么润发乳啊带，然后什么干香菇带，就是难怪大家过年的行李都这么重就回到北部的大家，你要带空箱子回家哦。因为这样子上来的时候才会那个才是那个你要带上来的东西。你知道过年回家在那个就是回到台北这个高铁上啊，很好笑，就是你知道南下的时候的那个大家的行李箱啊，就是都不会滚来滚去，然后呢撞到人也不太会痛，因为就轻轻的嘛，对不对？可是你知道回到台北那一刹那，大家的那个行李箱因为都没地方放，而且大包小包回到台北，然后那个行李箱还在，就是大家都不把它平放，都用滚轮来滚来滚去，你知道撞到人有多痛吗？然后那个小朋友撞到还哭了，你知道吗？而且除了行李箱重之外，大家脚步也很沉重，是大家都不想开工，虽然要祝大家开工大吉啦。我上来台北的时候，我笑不出来。为什么工作让你这么辛苦吗？我为什么要离开一个可以免费吃住的地方？对，都没有花到钱呢。对啊，谢谢爸爸，这样真的很不好，大家要笑一点，要有孝心啊。毕竟家人还在的时候呢，我们就要多有一些孝心嘛，对不对？多给他们一些爱嘛，对不对？为了让他们拿更多出来。后面那一句是泽维尔讲的，没有，这是大家年轻人的真心话。很爱邦邦的爸爸妈妈。那邦邦在那个台南的时候有到处走春吗？有去哪里吗？有去南故宫哦，南故宫，我第一次去南故宫，超美的，对不对？我有点这样，因为我原本其实很不期待，但我没有仔细看过南故宫的照片。可是我看到本人的时候，会觉得，而且配上大美不言展览的那个海报，它很大真的蛮漂亮的。除了那个 B1 还是反正就楼下那个卖纪念品地方那边的动线设计的让我觉得有点奇怪之外，是，你知道新的建筑动线设计都很奇怪，不管是表演艺术中心还是这个南故宫哪边的地下室都蛮怪的。表演艺术中心要特别拎出来讲就对了，或者是厕所都要排很久之类的。而且南故宫的，因为大美不言展览在台北的故宫办的时候，然后假日都会非常多的人，所以到南故宫去看的时候就变得少很多人。就是台北的故宫是它的最后一个展品是那个翠玉白菜，跟当然还有另外2个的。然后翠玉白菜在台北故宫看的时候，你知道就是走过去这样拍，你会以为你在看熊猫，你知道吗？就边走边这样拍，然后但是对。南故宫是你可以站在翠玉白菜前，想看多久看多久。哇，好棒哦！就是人比较少，然后你看展品也会比较那个。我记得南故宫是在嘉义，是不是？对。哦，那你有顺便去一下嘉义的什么那个地理人文那边看一看吗？没有，那时候就只有南故宫。爸爸很兴奋，嘉义人要哭了。爸爸很兴奋的问说：“要不要去吃个什么火鸡肉饭啊之类的？”姐姐直接说不要。因为到处都是，我不喜欢吃那个。然后爸爸就好吧，就这样子悻然。对啊，我就觉得姐姐这样不行，一直这样子下爸爸的面子而且每一家火鸡肉饭都说他们是什么嘉义第一家，就像到底哪边是第一家？台中的太阳饼一样啊。没关系，高雄很多饮料他们是兄弟拆分嘛，他也说他是高雄第一家，盐城区第一家冰，第一家饮料。然后珍珠奶茶也有，然后咸酥鸡也有，什么小上海咸酥鸡，什么台湾第一家，大上海咸酥鸡也是台湾第一家。没错，到底第一家到底要用多少时候这个行销才会直接去掉呢？对，因为已经没有用了，我觉得。可是台湾人对于这台湾制就相当的认同。而且在这个各地走春的时候，常常会看到一些很奇妙的招牌，就是台湾人那个谐音梗的基因真的是不要再来了比如说，不管是建案啊，或者是那个饮料店，超可怕的。对，但是你知道看过就忘了，但看的当下就是心情很好，而且会有一种莫名其妙的土地认同感。对啊，就说这真的是台湾人开的对，没错。台湾人的谐音梗到底是高雄有一条路叫柏油路你觉得柏油路吗？它本来就铺柏油路啦。对，然后你现在走在哪一条路上呢？人家问路的时候说你现在在哪一条路上？我在柏油路啊。你给我讲清楚在哪一条路？柏油路啊。对，我不知道高雄很闹。对。但是现在高雄的这个行销手法就是把什么东西丢到高雄港，吉卡哇，泡在水里。大家走春的时候不知道，我有你有去玩？没有到玩，我
开车经过，它会飞起来吗？远远的看，应该不至于啦。它不在飞起来前就先消风了嘛，就怕风太大。因为那个高雄港那边真的是变很多，因为毕竟我在那个大学在那边念书的时候，真的好有趣哦。就那边其实是那时候还是那个花妈成绝的时候的年代哦。透露自己的年纪，然后那时候其实就非常非常的没有，因为那以前高雄被叫文化沙漠，可是你现在会称高雄是文化沙漠吗？不会，我觉得台中比较像。对，因为呢，在这个很多，你知道台湾有很多的外国人嘛，然后最近看到有很多香港人都来台湾拍那个 YouTube 的片，然后这些 YouTuber 里面，你就会发现，为什么香港的 YouTuber 都不待在香港？都没有在那个介绍那个他们香港本地了，都在世界各地游玩。就发现了这个怪现象。最近那个什么香港的那个有一个调查，在去年的时候，他们说就是他们去调查香港的国高中生，然后他们调查出来的趴数呢，换算成全香港的国高中生的话，他们就是估说大概有8.8万人认为还是比台湾人多你说8.8万，台湾人龙年比虎年剩更少。他们是全对国高中生里面，就是不止8.8万，就是国高中里面大概有8.8万人认为自己在躺平。是，哇，真的哦，所以他们已经就是不管了。而且我看这些香港的 YouTuber 拍的片啊，你知道他都在有一次看到他的片在访问什么？你知道他在访问一个就是好像美国遇到的华人吧，然后你知道他就刚好遇到一个也是香港的高中生，然后就在那边玩，然后你知道吗？香港人遇到香港人就特别热情，然后你知道他就问说：“同乡你在这边玩啊？”然后他问的问题都不是说你来美国干什么，他的网络节目叫说：“你为什么长得这么高？”然后我想说，奇怪，我看到这本我就看错吗？然后继续看，然后就有那个香港的那个学生就说：“对啊，我就是长186，然后怎么样，然后一个身高可以讨论20分钟。”之余，他底下的节目都不在介绍什么旅游还是怎么样，他就很。就是他在做一些就是街访，可是这个街访都问一些，他只要遇到同乡就问一个好像跟很多事情都不相干，只问就是自己像身高穿得多美，然后身上的牌子，然后就很无所事事。不会问说为什么从香港来这里对，或者是说在香港的生活怎么样？那在这里的生活有哪里不同？就是不会问这种，不是问这种我们应该一般人都想要看到的题目，他是问你本人身上的东西，然后你长得多帅多美，有没有男女朋友，你就发现他们的关注以前看到香港人在 Netflix 上面，他那时候比如说反送中运动的时候，Netflix 不是帮黄之锋拍了一部就是纪录片嘛，然后那时候里面的香港人都在探讨着就是香港的什么认同问题啊，包含自由问题、政治问题等等，他们讨论的东西是很深刻的。可是怎么现在看到香港 YouTuber 拍的节目，发现怎么变得这么的浅薄？我是说真的变得相对来说，以他们香港人自己比香港人的话，是相对来说怎么关注这么平淡的议题了？对，感觉有点可惜。刚刚我们讲躺平的那个数据啊，然后他们就会看说，那他们对躺平是一个什么样的概念？就是他们只想要轻松的生活，然后对于未来没有期待，就是这是好像感觉跟刚刚我们讨论到的 YouTuber 的那个感觉是一个。好像相辅相成，一模模一样，就是没有什么过多想要深刻去思考的人生的或是社会的问题等等的，或者是对于这个世界感觉已经不期不待了，所以对自己没有伤害，对这个国家。国家，对这个地方，国家地方，讲到国家是不是？因为香港他们之前在美国跟台湾两个国家这边呢，他们有提出那个所谓的香港自由宣言，英文版，台湾是那个中文版嘛。然后在发布的时候呢，其实就是在讲说他们要成立所谓的海外议会。那这个海外议会有点像是宣布，就直接宣示了海外的香港人要成立一个就是民选的议会，有民选的议员里面，所以他们变成是等于是等同于想要在海外政治独立的样子。对对对，所以可以说比较想要就是有动作的香港人，可能不一定都在香港，是没错，可能都在海外了，就是可能在台湾、在美国、在世界各地。所以你去看那些原本他扎根还扎在，或者是他老家还在香港的，就是他没有润出来的这些香港人、当地人，他们即便当 YouTube， 他们也不敢讲一些他们觉得比较深刻可以讨论的议题。环境下，对对对，所以只要探讨个人。
的这个状态，所以就没有别的状态可以讨论，也没有对于世界有任何的讨论。可是当他已经应该说出逃，可以讲用这两个出海，对，出海，港人出海，没错，到了英国，到了这个台湾，到了世界各地，他们能够讨论的东西，反而是他们要真的，以前他们不敢称港独嘛，他现在是直接变成了港独，对，或是像我们之前也有访问过香港边城青年的那一位。那个赵天也是一样，就是反而就是只能在可能台湾或者是其他的国家，他们才能够真的放手的去做他们想做的事情。没错，而且在台湾的话，他们其实蛮支持台湾对于自己的政治情势要多多的关注跟表达多一点意见，包含要保住台湾自己本身的自由民主的状态，这是香港人在各个集会上面，不管是青鸟还是民团还是什么，在各个政治集会上面，其实都看得到香港人在声援台湾人但是我前一阵子也有看到一篇文章，然后他就是好像香港那边有一个杂志吧，反正就有一篇专栏，然后就去讨论到说，香港的这个年轻香港人在香港留在香港的香港人被驯化，就是驯服的驯，那个叫什么？那个驯兽师的那个驯化。然后他其实不太认同这个观点，他觉得说，在香港里面的人卖主求荣跟被迫沉默是两件事情。可是就他自己的观点来看，他觉得他在香港仍然是看到很多很多当今的文学作品或者是文化上面的作品，其实都有努力想要对现在这个时代的伤痛或者是问题想要做讨论，其实还是有很多人在做这件事情。所以他觉得是明面上面的运动转为了地下的战火，然后所以他觉得说其实好像就连因为他是来台的港人，然后他觉得说，其实连台湾人看到他可能都会带有一点同情的目光啊，仿佛香港已死之类。可是好像在他心里，我觉得他并没有这么的认为，他觉得香港也还是香港人还是有那一份野蛮的骨子在，就他们不会轻而易举的，就是屈服在这个时代，但可能只是转为地下，所以他们也会希望说，好像外人可以再重新审视香港的状态。但我觉得，就是我会觉得说，其实好像感觉在面对中共这件事情上，除了中国的人现在有正在起来的，我们上那个前几集去讨论的那些维权运动，然后台湾的话，我们现在也在开始我们自己就是重启我们的免疫力。那如果香港这一股势力也在的话，那或许虽然我们现在好像明面上面看起来没有，可是我觉得感觉大家就在等那一个时刻，到的时候，哇！我们3个地方集起来，然后抗共，因为全世界都在抗共。对，而且最近那个台北国际书展正在开始嘛，所以有很多的，比如说之前就有很多香港的书商或者是怎么样，然后最近那个有人说传言这个小三通要开启嘛，所以有很多的中国人、香港人，他们是来期盼这个小三通要干嘛呢？他们说，那我们香港人跟中国人就是要来这个看台湾，就是在来台湾看这个中国看不到的禁片跟禁书啦。书展，是书展跟这影展，大家都来看。对，所以他们把台湾视为一个就是一个自由言论的地方。所以原本这一块地方可能在香港，那时候香港可能就是还在英国底下，或者刚回归中国还没被管的那么严的时候，但现在就是希望只剩下在台湾这边，所以他们就是想说，藉由这个态势，所以他们这个香港人还是扭着一股劲儿，在这个很多事情上面，包含邦邦刚刚讲的文化的事，然后呢，他们在书上面、传播上面有很多的作为。当然，我想说，这些香港的 YouTuber 他们好不好，也可能是酝酿某些能量吧，就是他们就是比如说他们在实行的是，比如说他们抓住他们的粉丝，然后等到关键时刻可能要放出一个什么大绝招之类的，或是等他觉得时间到，他可能对啊，我觉得毕竟这的确都是要有一件有勇气的事情啊，因为你对抗的可能是一个国家或是政权的机器的时候，我觉得做这种事情都要有那个，对吧？比如说我们做个几集小粉红就
就来了，就很凶，然后我们直接很有勇气的上那个标题，有没有叫他赶快来看？他就不敢留言了。我觉得我们那个也不只是有勇气，我们就是带着我们已经反骨了。但是小粉红来看，对，是希望多看。所以我觉得说，好像其实香港人这样子的话，也会我觉得就是颇感动的，就是会让台湾觉得说，我们也不是孤军奋战，没错，大家都是就是走在民而主这一阵线的人，且就是最近这个美国川普2.0新政府嘛，那他最近有很多的鹰派作为，那这鹰派作为就比如说对美墨美加，然后呢美墨边境加这些关税嘛，然后以关税来做谈判，要这个加拿大跟这个墨西哥要干嘛呢？就是远离中共一下哈，还有巴拿马，这个果不其然呢，出了这招之后呢，他们3个国家慢慢的就开始远离中共的这个奇招。我觉得搞不好在这个未来这个2大阵营的这个变动的这个态势跟对抗的态势里面，搞不好可以在很多时候都可以印证。对，搞不好这个港青躺不躺平这件事情，搞不好是假躺平。对啊，就像我们之前讲的中国青年假躺平，会不会香港青年假躺平也会是一个而且你知道他们香港政府啊，都会跟他们年轻人说什么要努力啊，不要就是什么放弃什么不要放弃生活什么之类的，就想说不要再讲那些有的没的了。真的，因为你知道中共就很喜欢讲这种奇怪冠冕堂皇的话，但是全部都是空话跟虚话。对，然后炒作好像躺平的议题这样子。但真的香港人有想躺平吗？没有，我觉得没有。海外的香港人根本就没有想要躺平的概念。现在是蛇年，然后你知道谁属蛇吗？我跟你讲过这件事吗？你知道谁属蛇吗？谁属蛇？习近平。习近平属蛇？对，是不是有本命年犯太岁这件事情？属蛇又双子座。哇，阿鸟喂。对，是不是有本命年犯太岁这件事情？有啊，他犯太岁啊。对嘛，然后除夕等等，反正我觉得都是一个。所以2025真的是一个变动的一年啦，一些那个指示啦，一些对。所以那个蛇年祝大家丝丝如意哦。这是你自己想的，还是你看到 slogan？ 看到大家 slogan 都这样，真的丝丝如意哦，这个蛮有趣的，是不是？对啊，所以祝这个港青也丝丝如意哦。就是延续香港的议题下来，整个在中共在面对人权的问题啊，都还是一个问题啊。哎呀，这个中国人权的这个报告在2025年呢，一开始就已经被报告出来了。那这个报告呢，它写什么呢？它的标题，把它翻成中文叫做“中国未见减缓的打压”，就直接重点就是写在那边。没错没错，就是隔了这么多年，它也没有变好，就这样子明确的告诉大家，没有减缓，没有任何改进。他也没有说你有没有加深啊，反正就是没减缓。就是没有任何改进，对，持续的打压人民，打压自由，然后因为他们的世界这个新闻的自由报告，他们是倒数第2名嘛，仅次于北韩。那这个中国的人权报告里面呢，包含为什么会有刚刚我们讲的香港在海外的这个港人呢，会有很多的这个香港自由宣言，成立这个海外的议会要宣布港独嘛。那你看为什么他们会把这个旗号打成什么港独啊、台独啊、藏独啊、疆独啊，各种独嘛。就是只要是觉得你管不到的，或者是这个看起来是同文同种，但是认同感又不在你这边的对啊，所以呢就变成是把它打上独立，或者是打成这个抗共这件事情呢，就可以说啊，这他们是要分裂这个国家。然后那个罪名就安了嘛，对对，什么颠覆国家政权罪，然后什么分裂国家罪等等之类的。没错，但问题是，这些人有想要分裂国家吗？更何况台湾本来就是一个国家，对不对？他从来没有管过台湾呢。所以的话，分裂国家真的都是他们自己讲的，但真正在分裂，因为共产政权这件事情本来就是从外国来的东西，没错，谁在分裂中国啊？是不是共产党啊？他就是真正的马列思想，把它引进来。你就不是中国本来的东西，谁在分裂中国？搞到公生气了呢，超奇怪的。不觉得这个东西就很像？我觉得中共就是一个，应该这个人权报告的标题要改成什么？中国未见减缓的双标。对，或者是下一个小副标啦。是，双标也没减缓，经济也没更好，各种双标。对，说人家是美帝，说人家是日帝，然后自己军事大扩张。
对对对，这不是很奇怪？然后那个报告里面还有提到嘛，就是西藏跟新疆的打压情况仍然严重。没错，对，就像上次我们跟各位听友们讲的，在去年跟大家来分享的，就是西藏当地的这个中学的状况，新疆当地的中学还有集中营的状况，就是大家可以回去听，因为这些事情有没有减缓？未见减缓的打压，真的没减缓过。而且我在看这个的时候，我找到一个，我不知道我当年没有注意到，然后我来放给泽维尔听，看泽维尔当年有没有听过这件事情。当年吗？那个当年？2021而已，大家不要紧张。那个当年，我想说呢，当年。然后那等一下听到的会是一个美联社的记者对一个西藏僧人的采访。OK。问一下，你的精神领袖是谁？是达赖先生吗？习近平。习近平。是真的吗？就是再问一下，你的精神领袖是谁？主要是在全体这个让我头你给提的。看您的表情，您应该是有听懂是吧？没关系，你再翻译一下。就是他第一句话的时候，美联社的记者问那个西藏僧人说：“问一下你的精神领袖是谁？是达赖14吗？”然后那个僧人就笑了一下，习近平。哇！然后那个记者也非常震惊，跟我一样震惊。对，我们都很震惊。他说，记者又在问，像是一个美国记者讲中文，然后讲说：“是真的吗？再问一下你的精神领袖是谁？”然后那个西藏僧人后来他就用依据他们的语言嘛，然后翻译过来就是我没有喝醉，我非常的清醒，我在和你自由的交谈。哇！然后我听到这个时候会想说，他是为了要保命吗？我在想，一个是因为他们那时候好像有说现场的情况是，第一个是中共想要大外宣，所以带了外媒进来，让他们看西藏，所以有人解读说这个可能是中共大外宣的一环，所以安排的人都是一定会回答这种东西。可是我在看影片的时候，我又觉得另一个僧人的笑容让我觉得有一点诡异吗？对，因为他笑的有，我不知道，我总觉得他笑的有点讽刺，是言不由衷的那种笑。我有在想，因为他这样子讲，一定会让大家很震惊。那他这样讲是不是一方面可以保命？一保命，二可能中共那边有要求，然后三会不会是他如果这样子讲的时候，大家就可以更意识到西藏这边到底发生了多严重的情况？就是他把精神领袖奉为习近平，你还是一个宗教吗？好可怕哦！对啊，他们是藏人然后他是僧人藏传佛教的僧侣然后精神领袖，然后回答习近平，他回答习近平之后笑了嘛，然后旁边翻译的那个女生，这跟我之前看到的那个新闻里面，就是有那个新闻影片啊，他们说他们拜那个财神爷跟土地公，然后那个财神庙里面供的是习近平的那个照片，然后心想说，哈，习近平你供他是财神庙里面的照片，这不是很奇怪吗？难怪中国经济一直往下走，就是因为拜错东西。对啊，好可怕哦！怎么会拜？他属蛇然后犯太岁。哇！等一下，那个真的很衰。他是哈利波特第2集的那个蛇吗？那个纳吉尼好像也有很可怜的身世，下回分解。因为我觉得拜习近平，然后越拜越穷，就是因为他对啊，你看他的名字就已经不吉利了嘛，就已经靠近贫穷了。然后他又没有在认真处理中国经济问题，然后现在还要变成财神爷给人家拜，他就而且他真的是洗嘴时代，你知道为什么？因为靠这个外媒安排好的僧侣，然后讲出他要的答案。对啊。还是对啊，然后那僧侣到底是真心讲还是不真心讲？然后那个外媒还真的吓一跳，这样。美联社的记者蛮吓到，我觉得是谁都蛮吓到的。对啊，谁会把自己这个真正的精神领袖讲成自己的政治领导人？就是听起来就是很明显的，我们这边没有宗教自由，就是这个潜台词啊。对啊，哇，完蛋了好可怕哦！所以发生在这个中国这边的这个故事，光西藏就已经变成这样了。那我们新疆也来听一个吧。是。有一些逃出新疆集中营的朋友告诉我，他们在集中营生活甚至不如监狱，他们仅仅是因为他们维吾尔人的身份。
我觉得这有点可惜，因为我没有看到完整版，他到底他的那些朋友发生什么事情。可就仅仅这几句话，就觉得他是一个住在新疆的中国人，然后他就说那个他们的从新疆集中营逃出来的人说，那个地方生活的根本不如，就是连监狱都不如。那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感觉是一些什么狗笼、鸟笼这种笼，就关动物，搞不好比关动物的地方，你看动物园都被人家关上嘛，所以我搞不好觉得他们这种就是这种地方，搞不好连猪狗都不如。因为这是很可怕的啊！你看，把一群本来就跟你不同文不同种的人，然后你特别要把它变成消灭他的文化，然后消灭他的思想，消灭他的所谓的精神中心，然后你要把它变成你所谓的堂堂正正的中国人，这件事情我就觉得很不可能啊！你说如果今天把这件事情发生在台湾的中央政府，然后对于原住民族做这种事情，对，那原住民族会怎么样？对不对？那时候日治时期的时候，台湾的原住民不是就已经在反抗当时的日本人的统治了吗？没错。然后他们不管各个部落等等各个族群，他们每个人都在反抗几乎日本人的同化政策嘛。虽然他们都会讲日语，可他们是被逼迫的。这就好比当时那个所谓的新疆集中营这件事情，他们要讲中国话，可是他们讲的是维族话啊，为什么他偏偏一定要讲呢？这还导致这个旁边的这个，比如说土耳其，那他们有一些血缘比较靠近的族群，就是土耳其政府还为此而发声嘛。对，还有各国的，比如说快时尚如果使用到新疆棉，各国就对他们声援了嘛，就禁用。没错。在就是觉得整个的过程看下来，那时候好像还有一个数据吧，我记得去提到说，在整个最近这几年，大概最近这10多年，已经有超过了差不多近120万的中国人逃出中国。但我觉得这只是有记录到的数据啦。是，而且这个逃出中国人，我觉得是中国人仅有的默契。就是这边待不下去了。没错。而且重点是他们不会讲，可是他们几乎都知道，我不能再生活在这个鬼地方了。对啊，而且他们出去到世界看看，或者是他们如果比较有钱的人家，中产阶级，或者是能够把儿女送出国的，他们几乎不可能不跟儿女联络，所以可能或多或少知道外面的世界长什么样子，对，可能知道自由是什么样子。而且其实刚我们最前面提到的那一份人权打压的报告啊，它当中还有提到一个点，是对于海外的中国的异议人士的打压。然后前一阵子呢，反正就是我最近在看到有一个人，他叫李宁，然后他就是在那个疫情期间，他是湖北人，他在疫情期间的时候封城了。他封城之后，他就觉得不太对劲，他开始卖房，准备要去加拿大留学。然后所以等他搭上飞机那一刻出来的时候，他到加拿大，他就觉得说，哇。就是他觉得他呼吸到了真正自由的空气，因为封城那期间实在是太压抑了。然后在他的润出中国的过程呢，他就接受美国之音的采访，就是本名真名的接受美国之音的采访。完了之后呢，他的家人就跟他讲说，警察来了，警察来家里，然后他跟我要你的住址、你的身份证字号、你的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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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他就觉得很害怕，就是他后来的时候呢，他就有在那个李宁有在谈到这件事情。是，然后就说我们当地的派出所的有一个警官要加我微信，然后问我一些问题。我当时非常的恐惧，因为我觉得作为我一个人被整个国家的专制机关针对了，可能就是因为我接受了你们的采访露脸了。他只是在美国之音接受了采访之后呢，他就直接被针对，然后就是家里也去了，然后你的微信也要，然后你的出入境的记录啊，什么什么之类的，我就觉得谁敢回去啊？应该没有人敢回去了吧？认出来真的就不回去了。对啊，而且最近美国的新闻才刚爆出来，就美国的这个不管是调查局本身，或者是美国的这个政府部门，他们就发现了中共在美国有设立一种机构，在比如说藏在某一些建筑物里面，或者是某一些饭店啊，或者是某一些店家里面有所谓的，不只是秘密警察，对，是地下法院。
什么叫地下法院？就是这个简单的这个成立呢，就是说中共呢在海外为了跨境打压，然后把这些所谓他们口中的反颠覆国家政权的人，比如说海外的港人或者是海外的台湾人也有可能然后呢就觉得他们可能会危害到中共的统治权，所以呢在这个美国当地设立这个地下法院呢，就是藏在这些建筑物里面，然后呢把这些抓起来的人先软禁在饭店的房间里，其实就有点像绑架，然后再把他抓到这个所谓的地下法院里面进行所谓的海外审判哦，好夸张哦！对，海外审判完了之后呢，然后呢就把他直接送回到就帮你遣返回中国。他也不是遣返嘛，他就是帮你，对，他就是绑架，帮你买机票直接回中国。好可怕！对，他凭什么在人家的土地上做自己的司法判呢？没错，所以美国就发现这件事情，然后说美国政府现在很生气哦。还是我们的川大哥，是，川大哥现在很生气。那后续这个东西会有什么作为？我们解密404持续的在为大家来关注了。讲到这个，你知道过年前后，就是医美诊所常常是大家就想要去的大宗，而且这些医美诊所有时候不会休假。真的哦，因为趁大家压岁钱很多的时候，就来打一下什么，就是你知道那个眼下啊，或者苹果肌啊，打一些什么玻尿酸啊，什么利什么猪的啊，然后就这样打一颗，然后它消下去，把你吸收到皮肤之后，哇，你的苹果肌就倍儿亮。滂沱有光泽，没错，就是这种的。可是呢，在这个比如说像是泽维尔的同学啊，或者是朋友啊，他就说，最近那个心如姐的凤凰电波很红啊，那个泽维尔有没有想要就是跟我们一起来打一下凤凰电波的？然后我就说，哎呀，这位公子哥儿大家都是公子哥嘛，你就说，哎呀，你们这些有钱人就你们去打就好，那个超贵的，谁要打？钱发红包都发完了，是，毕竟虽然是1美元，但是一叠的1美元还是很贵，要换外币，我们的自己的外汇存底就变少了，对不对？伤到本啦。是，所以怎么可能去打这种医美的这个东西呢？可是，在台湾的医美或者是韩国的医美，其实呢，就是为什么这么有名原因是台湾的医疗就是照护第一名嘛，没错。那韩国就是爱美的国家，爱帅的国家，所以呢，基本上他们的这个美感呢，就帮你设计的这个鼻子就很好啊，就这方面的技术会专精，是佼佼者的国家啦。所以呢，在这些国家里面，你都会觉得，这些都是可信的。可是呢，偏偏有一个国家，它发展出来的医美的这个药剂啊，他说这是真的，其实都是假的，其实不可信我是不是仿佛也知道你在讲哪一个国家呢？毕竟解密404是想要揭露的国家，是哪个国家呢？就是中国嘛。在讲的就是中共这种无良的，让这个国家企业或者是这个民间企业的这个医疗诊所，它里面用的玻尿酸还不是玻尿酸。真的对，它是比如说玻尿酸，它的这个药剂其实很贵嘛，就是比如说一小瓶，它可能就要1-2千块以上人民币，然后呢，再发送出去，可能到了诊所那边，它要多花1倍的价钱进到诊所里，所以它可能要自费。就是为什么医美价格这么高，原因就在于它不能稀释，因为它稀释会有一个问题，就是它打到你的皮肤表层，它没有办法让你表层吸收的话，可能会造成你皮肤上面的病变。我们搞不好最后可以就是采访一下，就是那个皮肤科医师或者是医美诊所的医师，可能让他们来跟我们来介绍这件事情。但我们只有讲到这里，就是说它的药剂其实如果要真品的话，其实是有点那个成本有点高的，他就把它混充了一些水啊、凝胶啊，或者是某一些就是看似液态的成分进去，让它变成稀释过后，就把它分装成好几瓶，然后再卖到那个医美诊所里。所以它变成是它成本就变成是100-200块台币哦。那卖出去的价格呢？卖出去就跟它一样。你说卖出去跟它原本真品刚卖出去的价格一样，就是他自2000到4000，商家把那个成本压得很低。没错。所以这些无良商人把这个所谓的医美的药剂，然后把它混充成假货，然后卖真品的价钱。天哪！然后赚这个价差，所以呢，有些人就是打到这个所谓的医美诊所，他的皮肤中毒，青一块紫一块青斑这样，就
他是个人哦，可是他把他就是看那个新闻照片，他把他就是很像青斑啊，好像吃了什么东西中毒这样。而且打医美就是要变漂亮啊，对对对对，然后打完变这样子，谁受得了啊？没错，而且就是它伤害了你所谓的血管跟血液嘛。那你面部受伤害之后，你的那个心血管就会有问题。所以它已经不仅仅只是在脸上有问题了，它是整个影响到你身体的机能，影响到心血管，影响到肺脏，有些人不能呼吸，还因此而过世。天哪！对。所以哇，这无良的，而且我觉得无良药这件事情，我感觉在中国是很常听到的，因为我记得那时候疫情期间也有，疫情期间有很多无良的，就是无良贩卖的药啊，什么什么之类的，他们是只会做芬太尼，是不是？他们做芬太尼就卖到美国，现在又是关税嘛，然后就关税战成立了，其中一个就是要制止他们的芬太尼在这个美加边境跟美墨边境这样进去，然后呢，这个东西就是因为他们很爱造假，很爱造毒嘛，所以呢也导致了很多问题，包含为什么说有很多的亲中的台湾艺人，为什么偏偏一定要用台湾的健保？就黄安嘛。对对对，为什么每一次都要来台湾，然后拿大量的药回中国这件事情，一直被台湾的人诟病嘛？没错，就是因为他们这个所谓的看起来是真品的药物，跟所谓的医美药剂都会有问题。所以黄安反正了这件事情。没错，黄安们反正了这件事情，原因就在于说他们也怕死啊。对啊，虽然他们这个政治倾向就是他们可能真的拿了什么大外宣的钱啊，真的要表现他们很亲中，就是所谓的台湾艺人代表嘛，对不对？可是我们也是很可怜他们，因为他们也是要在这个夹缝中求生存。就是他们拿了，因为我记得就是黄安拿完药之后，他可能在那个网络上面有跟网友有些对呛，然后我们不用说对呛，有一些互动，然后他可能就会提到说啊，什么统一的话就会有就反正就是等待统一啦，统一的话就会怎么样怎么样。但如果现在看完这样的话，就是如果中国现在有假药盛行这件事情，那假如说未来万一非常不幸的，我们真的达到了统一的话，那这个东西它是不是就会跟着一起就是周而复返？然后这个假药盛行的话，那请问这些他们要去哪边拿到真的药？可能拿不到，因为毕竟去国外求医都很贵啊。对啊。然后我们刚刚提到假药盛行这件事啊，就真的就也不是乱讲，就像前一阵子吧，他们好像有一个什么中医师的什么大会，反正就这个会议论坛，然后一位应该是有过100岁的一个老中医，就上台，他甚至是跟当下有跟工作人员有些拉扯，因为他就在上台就在义正言辞的大肆批评说，现在中国的中医都是假的药材，他根本都不敢开方子给他的病人啊，然后就被人家请走，他就是要把麦克风抢回来，就是要说真话。然后，而且他直接指出一个问题，他说那些中医药材里面都被就是都被加了一些什么样的添加剂什么之类的，不就是你们鼓励的吗？他们说的你们就是指中共官员，不就是中共官员在鼓励把那些添加剂加入中药材，然后制造假药的吗？所以这个事情它是一个国家，它不是只是一些无良商家，它是国家默许的发展。对啊，它不是一些无良商家自己在那边做它就是一个。那我就很纳闷啊，为什么你看为那个什么，有一次在那个华为的那个媒体发布会上，他们中国的，然后呢，你知道所有的那个艺人啊，在那边拍照，拿出的都是苹果手机，然后呢，他就把这个所谓的苹果都遮掉嘛，都直接上马赛克，或者直接把那张照片直接下架嘛。那我就怀疑啦，奇怪啊，你把所有自己中国国内的这些药品，不管是医美商品还是什么什么药品，全部都混充了就是假药剂，然后卖真品价格，然后连草药，你看所谓的中草药都做成这种事情的时候，那你们中共官员不是也，我就不相信你们不会生病那你们生病的时候，难怪要有国有器官库。对啊，所以就是说你们用假药，然后把自己的这个身体吃坏了，还是怎么样？然后去拿人家的器官，然后再把人民的器官挖过来，然后再来换这样。No。对。可是你知道换器官的人，只要他的那个只要是
不知道这可能天理昭昭吧，就是你知道换那个器官只要是无良的单位啊，就是那个人可能都会得到一些很奇怪的并发症。你说他即便换完器官之后，对他也会也会马上走掉，还是怎样过世？就是感觉就是上天在告诉人说不要做这种坏事，对对对。然后你就想说奇怪，那你中共高官不生病吗？然后难怪他们都要从海外进一批超贵的药品进来，然后就不断的走私。所以为什么说中国很喜欢走私物品？因为他们国内的东西都是假的对，他们为了赚那个暴利啊，所以宁可从海外进所谓的商品，然后进所谓的药品进来，然后呢让自己国内人民苦哈哈，然后自己爽歪歪这样。我前一阵子有听到一件事情，他们好像有打算要就是开始要禁止进口药进口。禁止进口药进口，对，他们好像说原研药就是原本研发的那个原研药，然后就禁止这些东西进口，然后因为他们自己可能会有一些就是可以替代的药品，可是又有相关曾经从事相关产业的人出来说，那些所谓的可以替代药品的水准其实都参差不齐，所以民众用完可能都会有副作用，或是影响到生命危险等等之类的。就是现在就是你自己又想赚这个暴利，可是你完全没有给人民一个他们真的可以健康的管道。而且他们之前才爆出那个新闻，就是好像是瑞士的某个药厂在中国的这个分厂，然后他们的员工才出逃，然后就是进行了媒体专访爆料，直接爆黑料，说什么他们的那个药厂为什么会最后选择要关闭，还是怎么样，或者是因为它里面的中国技研人员，就技术研究人员，全部都把所谓的药品为了要让它更便宜，然后要卖假的药，还要干嘛干嘛，然后就是让他们里面混充了很多假的溶剂、药剂等等的，所以这个原本的原研药厂，就是比如说瑞士官方的这个药厂，就想要把中国的分厂给关闭，原因就是它有点像是它用这个注册商标，然后卖的好像是国外的药，可是实际上它是要就是赚取这个暴利，然后而且那个品质也不会保证。没错没错，就觉得中国蛮多无良的东西的。而且中共就是很喜欢威逼人民嘛，包含不管刚刚讲的所谓的医美也是假的，药品也是假的，然后把东西吃坏了，然后再来换器官，对不对？超级无良的这个恶性循环啊。对，然后换器官到底能不能换到好的器官呢？因为一大批人不是又被你们去强迫劳动了吗？没错，而且就是他每次在比如说他不是有所谓的社会什么评级分数吗？然后那个评级分数，我听我的那个以前的某个老师他因为他到了中国进行了学者身份，他到那边是副教授嘛，然后呢他到那边就真的他如果做错一件事情，他的旁边的比如说同事朋友怎样怎样，他们的社会评级就会下降。就你不小心闯了红灯，然后你的连坐的那个社会评级就会连带你的所有的同仁啊、同事啊怎么样，还有朋友啊那边的房东或者是什么什么家人等等。房东也太远了吧？然后就会全部社会评级可能减2分、减5分、减2分、就各种扣分就对了。我就心里想说，你是什么过++9吗？一个社会生活，然后每个人对自己的就是对自己国家法律负责，然后对自己的行为负责就好了。为什么你这个社会评级就是一个人犯错要鸡犬都直接下地狱的感觉啊？不是鸡犬升天，不是鸡犬升天，鸡犬下地狱，一人犯错鸡犬下地狱，牛马都要下地狱这样子。真的，你外面的那一株杂草也要跟着下地狱，真的哇！没错。然后比如说用的什么那株草，如果你要给它下什么肥料也可能是假的啊。什么东西都长不好，然后还要一直被扣分，生活过得很辛苦。你要吃的蛋也可能是假造的，对。然后最近那个我们就提到强迫劳动嘛，然后那个美国的国土安全局，我觉得他们好像近几年一直在做这件事情，就是他们在2021年出了那个应
应该是防止新疆维吾尔强迫劳动法嘛，我有点忘记整个法的全名叫什么了。哇，这个美国国土安全部真的最近很忙包含刚发现的那个中共地下法院就是他们家发现的。很棒他们听起来很认真在做事。是。然后我们刚刚讲那个强迫那个法，他们就是会一直找，他们就会去查相关的中企有没有这样子的情况。那未来这些中企的产品就不可以再入境美国。所以他们不止现在要打关税战，连所谓的这个中共的这个强迫劳动的这些商家、公司、企业，他们所生产的这个产品都有可能直接被禁止。没错，最近一次是大概在上个月的时候，所以他们就在宣布了29，有人说29，有人说30家，反正整个总数呢，他们禁止的中国企业的总数已经来到150家，所以就而且很多在上一次宣布的时候是去年11月，所以他们其实我觉得密集度蛮高的，就是一直在处理这个问题。去年11月，所以是拜登前政府。然后到现在这个川普上来了，一样也有相关。1月15号川普上来了吗？我已经反正就是一直有在做。OK， 所以在这件事情上面，其实这个不管是美国前后任政府，他们其实一直都在做这件事情。因为毕竟2021换拜登了吗？换了。对，不要考自己的历史，真的不要自暴其短，整个脑袋不行，但就会觉得说美国有很认真的在面对中国的人权的问题。对，但是你看美国这么赶。就是他们最近不管是拜登前政府，就是比较民主党比较温和的那一派，然后到这个美国川普上任之后，这个比较鹰派的这一派，就是鸽派跟鹰派，他们其实都有一个共同作为，就是反制中共嘛。那在这件事情上面，为什么这么多国家现在都站出来了要反共？变成了世界的显学。可是，在台湾，你提到反共，好像人家觉得你才是共。就是好像提到反共，就会变成在台湾反共，有一些人就好像刻意要把反共变成一个很讽刺的字眼。然后看到这种的时候，我自己会觉得有一点难过啦，因为就会觉得说我们那么努力的想要守好我们的家园，就是守好我们的国家，但就是好像总是有人看不惯你过得好的这种感觉。没错，而且重点是这种反制的力量，在这个你就很奇怪，就有一派的力量感觉很反制，然后你就觉得说，哎呀，他们的言论都在于说，哎呀，这个抗共保台到底要用多久？抗中保台到底要用多久？用这么久不就腻了吗？整天只会这一招，还会哪一招？对不对？我就心里想说，奇怪了，就有一个立法委员，他就讲得很好嘛，他在那个脆上面就直接发表说，奇怪了你家这个抗强盗、抗小偷然后那个装了铁窗装在那边，也装了30-50年你怎么没有把你的铁窗拆掉嘞？意思就是说，你本来就应该防强盗，本来就应该防贼。他的意思就是说，这个强盗跟贼就在我们隔壁我们抗共，然后要保台，这样有什么不对吗？装个铁窗，把国防增强，这个不是很正常的作为吗？毕竟威胁就在那边了，难不成我要赔上我的命吗？而且威胁已经进入到台湾国内了呢。对啊，你看那些将官、退役的将官、军事等等，你看在自己的国防部里面、军队里面就有这些人。对啊，共谍案其实不断是，我们也想要找一天看看能不能来一位来宾，我们好好聊聊共谍案。真的，而且蛮多想问的。而且在这个很多时候，你就看到这些中配为什么马上就是有些立委即将要提出什么所谓的不在籍投票，那这个不在籍投票不就很奇妙吗？就感觉好像是要洗人口一样的投票，感觉好像会发展出这种模式。可是这就是我们要持续关注的地方，到底会不会发展成这么严重的态势，对不对？就是有时候我们看到美国就单在强迫劳动这个议题上做了这些事情的时候，回过头来看台湾的确有提出说，我们是不是也可以修法呀？然后我们先修什么样的法，然后来可以也是说，强迫劳动的那些企业，我们禁止进口或禁止出口等等之类的。可是就谈到修法就没有下文了，就是不太确定现在发展到什么步骤。
而且有很多我们比如说要反制中共的这些措施的法案，有可能都因为比如说立委的比如说目前在乎的这个法案的进度不同，有可能都没有办法让台湾的这个所谓的免疫增强力把它增广增大这样，所以就会觉得这个反制措施好像在台湾的立院这件事情上面感觉我刚刚突然撇嘴，我刚刚前面好像有个撇嘴，然后我假装我不在意感觉好像是会这个就是好像有点可惜啦。不过我相信台湾的韧性，因为毕竟台湾的这个人民的韧性跟政府的韧性可以说是蛮名列前茅的。尤其在这个抗共的最前沿，哇，今天一直撇嘴，好，开工开工嘛，是，因为像那个就是我们之前常常在谈到的 TikTok，然后前一阵子嘛，就是在拜登的时候，最后是准备要下禁令，就是所以他也有短暂停营运过一段时间嘛，是。然后川普现在就是看说，那不然美国企业要不要买下来？就是我们把它买下来等等之类。可是像台湾在面对 TikTok 的时候，我们好像我记得唐凤在担任数位部长的时候，有一个比较高的讨论度，对。可是延续到现在，仿佛好像也没有下文，就是我们到底面对 TikTok 我们是什么态度，然后我们要怎么来做反制？好像就是重拿，但就轻放，就是没了，就雷声大雨点小。对啊。可是说到这个所谓的挑企业产品这件事情我觉得台湾人真的很挑剔。怎么说？因为呢，就是每次在挑产品的时候，台湾的不管是青年人、年轻人，其实他在挑产品的时候，通常都会关注这个企业的背后，它的所谓的品牌价值。他真的会去看，他是不是用血棉花。他是不是用这个环保产品？他是不是用比如说它的这个包装是应该讲说可分解等等的，所以就是那个企业它的价值会影响到就是台湾人购不购买。对，没错。所以为什么有很多比如说饭店里面的这些洗澡的盥洗用品啊等等的它如果是比如说再生的那种材料所进行购置跟这个转换的这些产品，有很多的饭店现在都这样采用，原因就是因为地球就这么大。你垃圾场是要叠多高？你每次看到那个就是内湖通往南港的那个垃圾山越叠越高，然后那个就是它上面的绿荫越来越多的时候，你就想说，哇，台北的垃圾山真的越来越大座那就会想说，是不是可以尽这个环保一份力等等。所以台湾的年轻人在挑产品的时候，通常会从绿色。然后通常会从这个所谓的企业价值上面去着手，原因就在于这个企业的价值可能会影响到它的很多的选择。如果说你今天看到一个像邦邦很爱喝这个手摇饮嘛，对不对？然后你今天看到这个手摇饮料，它在这个中国有分店，然后它如果是贵着赚钱，你会想要喝吗？我必须很诚实的说，偶尔还会买。但是会尽量优先购买，就是优先购买挺台的，在那一波当中没有出任何声音的，是不是？像最近中部有一个就是很有名的，就是那个很有名的那种内馅的凤梨酥啊，那它就是跪舔了嘛。那跪舔之后，它的声音真的有受影响。就是很明显可以看到的，没错没错。我就不说那家是谁了，这样。但我的确有一次，因为有那个，就别人跟我说这件事，我没有查证。别人跟我说某一间我以前很爱喝的饮料店的那一个老板，他的政治倾向跟我不一样的时候，我就再也没喝过。是不是？就他有喜欢某个特定的我很不喜欢的政治人物，然后我就再也没喝过。就像是他如果喜欢奇奇怪怪的这些立场的时候，你就会想说，会不会连带影响到他的企业文化价值，他的这个做人处事的态度，或者他做出来的饮料可能就没有这么美味了。有时候会很直接觉得我就是不想要把钱给你赚。对，说到这个，就是为什么有人在那个说，比如说健身房，然后你挑选健身教练的时候，会挑选跟你这个性格颇像立场颇像的人，因为你觉得要给同温层你说连健身房都有这样子的一个情况，真的哇，好酷哦！就比如说自己的教练嘛，然后你就觉得我们聊得来，然后性格颇像，立场颇像，你才会钱给他赚。
哦，对对对，我觉得最近在那个脆上面，然后也会有人就是会直接讲说，我想要找一款皮革包包，然后我希望是台湾制、台湾材料，请问有推荐吗？是。然后底下除了推荐之外，有很多人台湾会讲说，也有很多网友会说，哦，卡一个，我也想知道，然后就会发现说，哦。其实大家是很在意，台湾制造 MIT 这件事情，看了很感动哎。就是比如说，你知道这个美国有很多美国的品牌，或者是英国的一些运动品牌，它的这个所谓的那个机能衣都是它的材料来自于台湾，然后你这时候就想说，哇，我一定要穿那一排，然后我很喜欢那一排这样。然后呢，人家问你说，你这件很好看呢，怎么你是买的吗？对对对对。哦，你怎么知道这个里面的那个是台湾的？是，然后或者是知道这个羊毛是出自于哪里？是卡什米尔吗？或者是台湾卷起来的卡什米尔，或者是哪边采买的这个原材料，然后制成的，就是会去了解它的每个产品的这个创建的过程等等。所以就是想岔题一下，上次那个泽威尔不是有讲完那个家里的那个应该是扫地机吧，对，然后里面机器人，对，然后里面有那个嘛，就是有中国的零件在，然后发生这样的事情，然后我妈就很担心，问我说：“妈妈有听我们节目哦？”有哇，谢谢帮妈，谢谢帮妈。妈妈那时候就讲说：“哇我这样以后要怎么选啊？我这样里面的那个要怎么看产地什么之类的。”哇，那真的是很需要哇，我们今天聊了很多，那也祝于大家这个有关于这个开工的第一周啊。就是希望就是强塞很多知识，顺心啊，一定要事事顺心啊。对，我们就一起来看2025的大的变局，但我们会一直越来越好。那哪边可以听到我们节目呢？我们可以在 SoundOn、Firstory、Spotify、YouTube、KKBox 跟 Apple Podcasts。都可以听到我们节目哦。那我们就在每个周五的下午6点钟陪着你，下班陪着你放学，陪着你度过愉快的周末啦。开车小心，开车小心。给我们5星订阅呢谢谢，可以留言哦。真的，对我们会看。想要抖内的，我们下次会念你的留言哦。很赞呢，小粉红请来，小粉红真的是很真心邀你们来。好，那我们下集见喽，拜拜。